猫须草，尿酸的救星。猫须草的功效与作用。猫须草具有清热解毒、抗菌消炎、排石利尿等功效，对于风湿性关节炎、膀胱炎、肾结石、水肿、尿频、尿急等症状都有良好的药效，还可以用于治疗风湿性关节炎，而且对于改善尿酸高或者是前列腺也会有一定的作用。在日常生活中，适量饮用猫须草水可以有效促进身体的血液循环，对于淤血阻络等症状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猫须草性质偏凉，很有可能会引起胃寒的情况，因此要避免服用太多。孕妇不能服用猫须草，容易出现流产、腹部不适等症状。